老板，修车。来了，咋了？客户说车辆起步时发动机异响，怠速和行驶中车身共振明显，还有底盘松散，打方向也异响。瞅一眼。来启动。来挂个 D 档，车身给点油。好了。经过检查呢，车身共振的主要来源是发动机机脚和变速箱机脚严重塌陷老化所产生的一个共振传递。起步的异响是发电机单向轮不能正常工作，皮带和张紧器有跳动现象所产生的一个异响状态。更换一个发电机的单向轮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底盘松散的主要来源是方向机内部压块应该磨损过度所产生的一个框量过大和两个三角臂胶套间隙过大老化开裂所导致的一个松散状态。好了，开活。这轮咋没有单向轮呢？经过拆解呢，这个发电机之前应该是换过的，因为它这个轮里不是一个单向轮，我们给它更换一个单向轮就可以解决这个异响的问题。
向机呢，我们现在已经拆解完了。主要异响的来源是电机的齿轮和齿条齿有一个略微磨损的一个间隙所导致的一个框亮状态，不是我之前所说的这个压块，压块是好的。我们现在对方向机进行一个清洗保养，重新组装调整间隙，这台方向机还是继续可以使用的。Das Paradies gesehen. Es war um 1910. Der Steuermann hatte Matrosen am Mast und den Zahlenmeister haben die Gurn und Kocken vernascht. Aber sonst waren wir bei bester Gesundheit. Am schönsten war, sag ich Sansibar. Es war eine harte Überfahrt, 10 Wochen nur das Deck geschrubbt, hab die Welt verflucht, in den Wind gespuckt und salziges Wasser geschluckt.
做个定位，通知客户取车。